你认为经营一家面包店铺需要多少人？日本人告诉你，1个人就足够。从做面包到售卖，1个人就可以完成。是不是觉得很困难？这个视频就告诉你1个人如何经营一家面包店。早上4点半，来到店铺当中，开始准备原材料，将水倒入牛奶当中，然后倒入面粉。搅拌用的是自动搅拌机，这个搅拌机是日本爱公社制作所的产品，可以使用10年以上。在搅拌机的不断搅拌下，面团开始成型。在搅拌的过程中，开始设定烤箱温度，让其预热。面团制作就算完成了，将其拿出放在托盘当中。为了防止面团粘贴到一起，每个托盘只放1团面，这样才能够让其更好的发酵。接下来继续重复制面团的工序，因为要做多种面包，只做1锅面是不够的。将发好的面切块进行称重，以保证每个面包的重量大致相同。将大块面分开之后，再次放入托盘当中，排列整齐。为了避免面团粘到托盘之上，适当的黄油是不可少的。用喷雾将黄油喷洒在托盘之上，然后开始再次揉搓面团，让其成型。拿出面包用的模具，将揉好的面团放入模具当中。为了让面包有更好的形状，需要对面团进行简单的揉搓，确保下面能够有更好的形状。然后将装好面包的模具推入烤箱当中，设定好烤制时间。此时腾出手做另外的面包，这就用到另外的机器来制作。